打虎亲兄弟，上阵父子兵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寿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文。又是标致，对，但我看不出来这什么车呀。哪里408哦，新款408呀。这个也不能算完全新款，这是14款的，但这车是15款的，14款之后是改款了。哦，你和我说的那几台呢，都是13款的，是那种圆圆的啊。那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个就是标志的意思吧，我也不懂，应该是法语。边上这是啥呀？后面有个 THP， 就是带 T 的意思。哎，你不是说代替的都烧机油吗？不是很敢收。16款之后的408还好，这个呢，嘿嘿，这个也不好玩。怎么呢？这是 1.2T 的，这么一个小轿车，1.2T 能跑得起来啊？哎，它相当于是一个1.8左右的一个功率。你看啊，这旁边有名牌的，100千瓦啊，100千瓦这个功率也算高的了。1.8自吸的一个功率也是差不多在100左右。这个 1.2T 的发动机呢是和宝马合作的，记不记得老爸之前开了那个什么宝马 mini 啊？对对，基本上都差不多，差不多动力。对，那个宝马 mini 开起来还是有点小钢炮的感觉。对，因为那个 mini 小嘛。但这个比那个大呀。市区来说应该还是够用的。这车之前你听我介绍过没有？就是说它这个车的一个皮带，正时皮带。啥是正时皮带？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。你咋这么完蛋呢？慢慢学吧，慢慢学吧，你知道啊。3个机有一些弊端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时间长了之后呢，它就会抖动。换一个这个机脚垫不贵，一般连工带料的应该也就是200块钱左右，就会改善很多。这种车的抖动在行驶的过程中呢感觉不到。还有一点就是什么呢？这个 1.2T 的，我之前说它这个皮带掉毛啊，现在发动机的很多都是正时链条，用皮带的很少了。我不知道它为什么这个车还是用了一个皮带，可能是它的这批皮带的一个材质不达标的，导致这个皮带会掉毛。皮带橡胶了嘛，链条是铁的嘛。后来厂家有召回过，当没有发生这个烧机油的情况下呢，就换了一个正时皮带，换了一个合格产品。但如果说发现了已经造成了烧机油这种事呢，很多厂家就是要不就大修了，要不呢就是更换发动机。这个车的所说就是只是单纯换了个皮带。所以目前这个状态还是蛮好。那这车哪一年的？16年15款1.2这种豪华，有天窗，座椅呢是后包的，车况全车原版原漆，还是有点小伤，车主呢没有去修复，刮了一点点。然后这里呢是欲盖弥彰的，应该是钥匙划了之后车主没去做油漆，直接用个贴纸贴的，这种我们之前也见到过，还算好啊，都是小瑕疵。去聊一下价钱吧，看看今天能不能够拿下来。那这个车当年新车多少钱啊？新车问车主，新车多少钱？接近14。当时指导价是155700，好像是多少？你觉得现在这个车多少钱能说？都已经快6年了，那就给了个6吧。儿子，价格给高了。我儿子说值6万，车主在旁边笑。老板想卖多少钱？卖个4万中吧。4万中。我卖4万中还差不多，你卖不到4万中。当时咋想买 1.2T 的？他不是图了购置税吗？1.6的也不贵啊。1.6的当时他不给贷款。价钱室内能不能聊一下？这个车的行情应该报价肯定是报个4万5吧，但实际成交价的话应该是在4万小。为了保持我的利润啊，我想的就是3万大，看行不行？加一点咯，你搞个整数吧。搞整数蛮挺的，好挺的这个价钱。好挺，你车况在哪里的？原本原漆的。行吧，行吧，行吧，就这样吧。反正我是法系专业户，没有我卖不出去的408，就这样，打钱。